这个路口搁甲因拆起来，靠中华东路遮，阮若去家人路去遮算路尾搁甲因拆起来，那将来我们的交通啊，我们新余所有1-2000路的交通啊，一定动弹不得。莫讲车要行，人要行都行袂过。这是我第2点的吼，第2点。第3点呢，就是讲我这个火化厝吼。 伊即马要开底下去，这火化厝是古迹地，即马我请各位委员，这嘛是古迹的地，大家若会当上好是去现场甲看，迄家火化地，从日据时代到即马已经吼，搁为着这条路，搁这边搁甲存甲细开去，即马一个深深的底啊，即马存甲存一个浅浅啊，可能甲变个将来煞变毋是底啊，变一个干厝啊啦，变来将来变成煞讲迄个。 这个好的田吼，将来煞变迄无迄只竹竿，甲无迄生态，可能也是拢破坏去啊。那第4点哦，就是这个你远雄集团，那你要开发这个皮园区的案子，应该你要开发，就是你的基地内底基地范围去开发外环道路啊，你不能说。 把你这个基地你要开发，那为了你的利益，所以把这个巷道呢，开到我们巷子里面去。你这个基地你有公河南路这边大条，中华东路大条，你那对东边搁敢开，你搁敢出口，搁敢创你遮，尤其是这停车位，你即马讲这鸡蛋4万人，那你靠我这边的都是商业设施的，5星级饭店，甲这6星级饭店，甲这百货公司的这靠你遮来呢。 啊！你即摆你若干那讲算迄个高。讲完嘛？讲完了。讲完了。里长加油！他们怎么这样？对啊，跟你讲啊。不是啊，就不要用麦克风站近点叫。空坐起来继续讲。来，陈先生。对，不要麦了，来，陈永富陈先生。来，陈永富陈先生。没有哈，再来，我们的第6位啊，我喊了3，是陈永富陈先生吗？还有谢云祥。 再来哦，我没有就跳过去了。我是新人里的里面陈永富。是，我以后再跟其他这个要陈情的民众报告。如果说我喊3声你们没有来，那就抱歉，我就跳下一位喽。哦，好，来陈永富陈先生，请3分钟。他如果有我是新人里里面陈永富。 我选择现在的自己是，因为市政府公布中山园区要做中山学园，蓝图也出来了，这个是一种对市民的契约一样的，所以我就选择新城里。 附近有松山高中，有光复国小。如果我的孙子在我身边，也可以念。我老后的很好的生活环境，但是奇怪，市政府跟市民的契约一直在变。 变到现在变成商业用地，可能将来巨蛋也是变文书馆了。我的那个地方车子也那么多，最近又要新生里的巷道也要交通规划，怎么威胁我们的生活品质？我从这个地方，我联想到我曾经去。 中国玩，在厦门大学看到了一本书，19世纪有一个美国的神父到中国传教23年，所接触的人，从高级官员到低层的市民，写了一本书《中国人性格》。 结果，厦门大学是翻译作《中国人性格》。那个时候，
那本身女性也看了，说应该要多多给中国官员反省反省，看一看那个序言里头有写，他怎么说呢？中国官员做事情先顾虑自己的利益，没有诚信。看起来现在21世纪。市政府公布说要中山学园，现在一直变，好像跟19世纪一模一样啊！现在最近我们那个住宅区不是商业区交通也要怎么改，实在很伤心啊！我替我们的黎民很担忧啦。请多多反省，要知道值是什么。好，时间到了，出来请局长的这个潘汉生，潘先生。各位委员，大家好。